觉得空气中有一股淡淡的香气，口罩闻不到，拿下来才闻到香香的。还有第二种情境。这是代币，1枚可以抵100，很漂亮哎，可以进去消费的时候抵。它一个绳子，然后反面。哦，这里，很可爱。看那边有羊驼娃娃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哈哈哈，真的吧？原来是装饰的，这边是装饰，让你4季都可以拍。超轻的，超轻。不要像哈比
人一样这样走吗？哦，这个很低呢，这个。各位跟着严拔视角，哇塞！来，我们回头看一下，这小心哦，这么矮，你看。现在几点了？哦，真的。这里怎么样，爸爸？我觉得这里很不错，就是接近大自然，而且它这边他们种这个橘子啊，感觉就是照顾得很好。然后还有一些周边的餐点或者是面包啊、烘焙那些，然后还有活动可以参加。那活动是要预约报名缴费的，这样一起看。好，谢谢谢谢。要拍照哦。可以吃，可以吃啊。大杯哦，他说是100%的什么橘子汁，好贵的啊？你喝啊？不会呢。你知道吗？100%原汁等于100%绝对酸。都来了，这是什么？橘子汁，橙汁啊，还可以接受。橘子跟柳橙不一样啊，橙汁是柳丁，勉强可以。可以啦。现摘的橘子哦，好吃的自家种，没有农药的新鲜橘子哦，快点哦，大特价！哎，我来了，大特价，买5颗送1颗，来这一颗观察一个绳子，快点来哟，来哟，来哟！好轻哦！选颜色是吗？紫色的8条，然后黄色的4条，就是4条紫色，4条黄色，然后4条紫色。I never really know what's going on.
贴到这里哦。你看，这个结叫做平结，嘿，刚刚那个结叫做双绕结，这个结叫平结。我们现在打一个反式，我们的力道呢就是尽量往桌面。 而且很有耐心。我们是妈妈先上网买那个套餐，套餐就是用餐加手作。金枣，对，这个就是金枣哎，不是金，金枣、荆棘应该都。荆棘是圆形的。哦。原来这是拍照用的。下雨的话，你就只能躲室内。假的。假的啦。 而且它也要发动还有好吃的橘子哦！哇！好吃的橘子哦！今天我不敢。又被橘子打了。哇！哇！好棒啊！这边还可以看到那个是明德水库那个呢。啊，对，对不对？对。看角度。哇，很有感觉。这是那个吧，灯河的动作。没有用你的。